简单介绍我们裴主任。我们裴主任是国王医学院医学系毕业，三军总医，他经历过三军总医院内科部新陈代谢科主治医师，美国斯坦福大学临床研究员，慈济医院内分泌科主任，慈济大学医学院副教授，辅仁大学医学系副教授，辅仁大学医学院副院长。他现任是辅仁大学医学系教授兼系主任，辅仁大学附设医院新陈代谢科主治医师兼主任，新建更新医院内分泌科兼任主治医师，糖尿病学会理事。这糖尿病，我想在座应该也有很多糖尿病，我本身就是糖尿病，蛮严重的。我刚才请教裴主任一下，应该好好的听一听，可以知道很多的经验。他的专长是胰岛素抗性、胰岛细胞助能研究、糖尿病、甲状腺、高血脂、高血压、减重、脑下垂体、肾上腺、补充副甲状腺等各种内分泌疾病一些。他的著作有《胰专业期刊发表论文百余篇》，所以等一下各位可以好好，高血压啦、糖尿病，这是我们经常所看到的疾病，尤其是上年纪人几乎都有。等一下可以好好听听他对这方面的讲解，哦，那么大家就掌声欢迎裴主任。好，那谢谢各位女士跟先生，也谢谢红军培文教基金会能够有这个机会啊，在这边跟大家做一个互动啦齁。那刚刚也谢谢我们王社长的介绍齁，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前面的灯关掉，谢谢。对，这样子比较好，谢谢齁。那我就先开始了，今天我们的题目是代谢健康快乐生活齁。那我们科啊叫做内分泌新陈代谢科，很多人都不知道什么叫这个科，听不懂齁。其实内分泌科就是有关腺体的齁。什么叫做腺体？甲状腺、肾上腺齁，这个性腺全部都叫腺体。那新陈代谢科就比较偏向于血糖啦、胆固醇这个。其实我们科是两个科齁，就是有糖尿病科跟甲状腺，大概上是这个概念齁。那所以我们有很多病是不会看的齁。那有些病人不了解就一直跟我撸说他的掉头发要看我们这一科，其实那个是都不对的齁，就是应该要看皮肤科等等。那首先要解释一下我的名字，我的名字很多人都不会念。那裴永俊嘛，大家都认识了齁，虽然他现在已经过气了齁，可是呢你可以叫他裴永俊，但是不要把我的名字叫错，不要叫我匪医师齁。很多人就把我叫成匪医师。那这只马是我在慈济医院的时候画的，这只马的意思就是我的名字就是马，就是地，那个马叫做地齁。那这个马有什么特殊之处呢？第一个，这个在慈济医院是不可以留，男生不可以留胡子哦齁，女生呢不可以留短发，因为要绑发髻嘛齁。然后慈济医院是吃素啊齁，所以这只马是吃素的。那这个马不能留胡子，所以你看它的这只马没有长胡子嘛齁，然后呢不能留头发。当时我已经老花眼了，眼睛都开刀白内障，所以这个就挂了一副眼镜。这个就是我的名字，跟各位解释一下齁，要不然大家都觉得说这个字很怪。那我曾经在斯坦福大学待过两年齁，那主要是做临床的研究，就是做人体的研究。那这个学校呢很漂亮哦齁，里面这是一个教堂，里面有罗丹，就是雕刻家那个罗丹的作品。好，那都是非常非常艺术价值很高的无价之宝齁。那斯坦福大学，斯坦福先生因为很早很久，大概几百一百多年前吧，他的儿子死掉了，死掉之后他为了纪念他的儿子，就在从英国到美国去办的这个学校。好，各位可以想想看啊，想想看，这个是一个非常伟大的情怀啦齁。那我们好像台湾人或者是说中国人，好像没有人说为了纪念某件事情我去办一个学校，我有亲事吧，应该算了齁。我没有仔细的去想，所以他们做这种公益事业就跟我们洪军培洪先生的一样，洪慧先生一样，他们做的方法都是对社会上有很大的贡献。不过这个医院啊齁，这个学校它的医疗费用是非常非常高的齁，多高齁。我有一个病人，他去美国
玩了几天，结果得到泌尿道感染，住了五天医院，花了$50,000，$50,000就是150万台币。所以美国的医生很赚钱哦，哈，可是病人是什么？很可怜。这就是为什么奥巴马会办健保的关系。那么后来川普上来之后呢，就把这个计划停掉了。所以美国的穷人是没有钱看病的，哈，这个跟台湾很不一样。好，那1792年这个人呢，哈，他是英国的大使，哈，他到了中国去，哈，在300多年前吧。好，然后呢，他就觐见了这个康熙皇帝，当时乾隆皇帝，对不起哈，当时啊那时候是清朝的最高峰，乾隆皇帝太花钱了，哈，不是下江南六次吗？把国库里的钱全部用光，可是他当时不知道，他认为说中国是全世界最繁华、最棒、宇宙的中心、世界的中心，所以呢，这个马戈尔尼，他的名字叫做马戈尔尼。他是一个英国的大使，那他为什么要去找乾隆皇帝呢？因为英国人一直在赔钱，美国 每一年啊跟中国人买瓷器、丝绸跟这个茶叶，花了大笔的钱，所以英国都是一直被中国赚钱，赚了非常非常多的钱。可是英国人就受不了了，就说可不可以让我们跟你们做生意？结果呢，就去找乾隆皇帝，结果乾隆皇帝说不可以，我们不需要这些东西。哈，各位注意一下。他当年给乾隆皇帝带的武器是什么？礼物哈，是武器、望远镜、地球仪这些天文仪器、钟表，还有一艘英国最先进的100门炮的舰艇。那么，我们乾隆皇帝是看不懂的，人家都带武器来送你了，意思是什么？你如果不跟我做生意，我就打你了。可是他看不懂，那看不懂完了之后，马戈尔尼这个大使回去之后啊。就跟英国的女王讲说可以打了。台湾现在我们不是讲政治哈，我要讲的是这个哈。像英国人在1600多年前就发现了糖尿病啊的血糖为什么会小便为什么会甜，是因为血甜，你的血很甜，所以跑到尿里去了。可是这个观念呢，在其他世界是没有的。他们在很早很早以前就知道，那台湾现在呢，就认为自己的医疗很发达，自己的什么事情都很厉害，我们是世界的中心、宇宙的中心，我们的防疫做得最好。可是实际上并不是这样子哈。根据我最新的消息，英国人已经开始打疫苗了。中国大陆做了100万人体实验，然后他们准备做2亿支疫苗，台湾现在是买不到疫苗。这个是很可怕的事情啊！这种事情在我们医疗的角度来看，只要一出事就是大事。而且各位知道哈，其实我以前在慈济待过，基本上我是非常尊重，我认为证严法师是一个非常伟大的人哈。他就曾经说过，他说那时候是 SARS， 对不对？大家还记得吧？大概十几年前嘛哈，他就讲了一句话，他说为什么会发生 SARS？ 是地球对人类的反扑。好，他说这个事情，这种事情会越来越快，越来越频繁，天灾人祸。好，各位想想看，这次假设说新冠肺炎我们安全度过，下次的肺炎是什么时候来呢？它的速度会频率会越来越快。好，各位知道吗？哈，都知道，今年呢没有雨水，所以中南部的稻米很多都休耕了。哈，这些都是给我们人类的一个警讯。我们台湾之所以有一点，我看是有一点麻木的原因，就跟这个一样，就跟当时的乾隆皇帝，我们认为什么都很好，什么都没问题啊，可是实际上面都有问题。但是我要讲，今天是要讲医疗，我们不要讲其他的地方去哈，我们还是讲回医疗。那英国人呢，他们的强是多强呢？就是我刚刚讲了，大概在600年前就发现了糖尿病的糖是从血里来的，这个是一个非常难的事情啊，因为那时候没有人类都不懂哈。完了之后，那这是加拿大人啊，哦，所以加拿大目前这个国家是不太强的哈，加拿大人口稀少，然后他们的工业非常的不发达，好，他们是一个比较算是二等国家，有点类似像澳洲一样的国家哈。那么可是他们的医学是强的哈，所以在1921年，就是正好距离现在大约100年前，那这个是
老师好，这个是学生，他们两个人呢就非常的辛苦哈。当时啊，这个是他的校长，校长看起来比较老一点，对不对？然后这是另外一个科学家，就不管他了哈。那么他去这个老师就请求校长，可不可以给我几只狗做实验？他就给他几只狗。后来这个狗呢做胰岛素的实验就全部都用完了，用完之后他还跑去街上抓野狗继续做，好，因为他觉得他快要成功了，可是没有经费了，也没有狗了，就只好就去街上抓野狗，哈，就带着他的学生，哈，然后呢，他们做什么事情啊？他们就把这个狗狗的胰脏拿掉，那胰脏拿掉之后，狗狗就生病啦，就变糖尿病了，对不对？因为它没有胰岛素了，那怎么办呢？他们就把这个胰脏拿去打碎，然后把它里面的胰岛素提炼出来，再打回狗身上，哎，狗就好了。可是这个东西啊，这种狗的胰岛素是不能够用在人的，因为怎么样，会过敏，它会休克，好，所以呢，一定要经过一个纯化的步骤。那么这个上面这个年轻人呢，就是当时帮他们去纯化胰岛素的那个生化教授，他是做生物化学的哈。可是呢，他就有点坏心呐哈，他就自己一个人偷偷的去跑去申请专利。后来没有成功，好，那于是呢就开始了。老师就认为说，哎呀，你有这个实验成功都是我的功劳，好，所以呢，在1921年得到诺贝尔奖。那谁得到诺贝尔奖？是这个校长跟这个老师的教授，他们两个都非常生气。那校长说，这个年轻人凭什么得到教授？那这个教授得到诺贝尔奖，这个教授又说，这个校长什么事都不帮我，连狗都是我自己去抓的。两个就吵起来了，然后两个都拒绝领这个诺贝尔奖，说要颁可以，他就说要颁给我跟我的学生，然后就吵起来，一直到1986年，诺贝尔的这个基金会才把这个事情承认错误，然后呢把这个真的诺贝尔奖颁给了他们两个。好，那么这两个人呢，后来他出飞机坠机死掉了。好，那这个人一直都在糖尿病界做了非常多的贡献。各位要了解到哈，诺贝尔奖啊，通常都是20-30年之后才颁的。就是譬如说，某一个人发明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东西，非常的厉害，那通常要观察20-30年，确定这个发明是真的，然后他才会颁奖。所以有人类历史以来，有诺贝尔奖的历史以来，第一次一年就颁诺贝尔奖，就是只有胰岛素。好，那么他们对人类的贡献非常的大。更伟大的事情是，这个人叫做班廷，好，他呢用$1把这个诺贝尔奖的胰岛素的专利卖给了礼来公司。礼来公司是什么公司？我跟各位报告一下，就是我们现在莱猪吃的莱克多巴胺的制造公司。那为什么他们要做莱克多巴胺？因为赚钱，因为那边有丰厚的利润啊，哈，所以这是讲到有点题外话。他卖给了礼来公司之后呢，他们就大量的制造胰岛素，所以在1921年以后，因为糖尿病死掉的人就大量的降低了哈，所以因为这个对人类有巨大的贡献，他们就得到诺贝尔奖了哈。好，那这个就是他们当时做的那只狗狗哈，很可爱哈，所以就是留下了这张珍贵的照片。那有一个电影跟一本书在讲他们之间的故事了哈。那这个虽然有点老哈，你看各位，我们现在109年了，这个是100年的十大死因了哈。那这边包含了癌症、心脏病，就是心肌梗塞、中风。好，所以心肌梗塞跟中风是第二跟第四三大死因，糖尿病是第五，当时是第四啦，现在降到第五了。好，为什么？糖尿病被肺炎超越，所以现在第四大死因是肺炎，第五大死因就是糖尿病。那下面这几个呢，有点小小的变化，但是简单说，下面这些像肺部的啦、肝脏病啦、高血压或者是肾脏病，你只要抽一个血就可以预防了，是非常容易检查到，也非常容易处理的哈。意外事故呢，现在已经比较少。意外事故通常是发生在40岁以下的年轻人，然后车祸死亡。所以一定要，如果各位有年轻小朋友的话哈，一定要跟你们的年轻人讲，一定要戴安全帽。
开车骑车要小心一点哈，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我们现在问题就出来了哈，我们第六第五现在以下马上如果有疫苗的话就 OK 了哈，所以肺炎就不管它。所以我们现在真正要处理的就是上面四个问题。癌症呢有点吊诡哈，那我们先等一下会提，但是心脏病跟中风还有糖尿病他们是一起的，他们是相关的，可是我们在临床上面真的遇到了太多的挫折。我举个例子给各位听，会耽误一点时间。通常呢我遇到的病人呢比较不听话的有两种，一种就是知识水平比较低，没有上过学的这种，或者是不识字，我们就不说了。可是我遇到过太多的有教育程度的人，譬如说老师，自己是老师，然后他来看诊，他说，我就跟他讲，你胆固醇高，他说要怎么办？胆固醇高会怎么样？我说胆固醇高会中风跟心肌梗塞，上面写的哈。然后呢，他说那怎么办？我说要吃药。他说有什么副作用？我本来不想讲，因为这个副作用很少，一点点，就是几率不大，就是会肌肉酸痛跟这个肝脏会过敏会发炎。他说那我不要吃药。我就说不吃药不太好，会中风跟心肌梗塞，那怎么办？我说要吃药。吃药有什么副作用？我说肝炎跟肌肉酸痛，那我不要吃药。然后第三次又说了，那怎么办？这样说了三次四次以后，第一次我就跟他讲，我第一次遇到这种病人，我跟他讲说那我就不帮你开药了。他出了门之后就真的就是真的事情，就写了申诉函告我说裴医师没有爱心。那第二次我就学乖了，我就说那我帮你开药，吃不吃随便你。可是这样做是不对的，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各位哈，病人吃的每一颗药，它的价格的钱是我们在座每一个人去分担的。他拿药回去不吃，其实是在浪费我们的健保资源。可是我要怎么办呢？我不开药，他要去告我插队。如果他譬如说他今天号码后面他要插队，我不让他插队，他就告我，那医院就要叫我写这个回复。所以有时候会很困扰哈。那台湾人是有了糖尿病不吃药，然后说西药会伤肾，说药越吃越严重，最好不要吃药，然后一吃药就停不下来了，这是真的是让我们医生很担心。后来呢我就学得更聪明了，你说不吃药我就说好不吃药那就不要吃，什么时候你想吃再告诉我。然后用注意好，我的病历是中文的，我故意给病人看，让你看得懂我在写什么。你不吃药都写上去了哈，病人说他不想吃药，想吃药的时候再告诉我，全部写起来。然后到时候呢，家属有时候会讲说，我爸爸在你这边看病看了那么久，怎么我爸爸中风我都不知道？我说我有写啊，好，所以这个不是说裴医师好像对病人有戒心，实在是我真的是很无奈。我每次听到这种话，说有了糖尿病，有了高血压不吃药，就开始觉得头开始昏了哈。然后最可怕的事情，等一下也会讲到。没有病跑去吃药，譬如说什么他胖了，他没有病啊，他跑去吃减肥药，这个真的是很奇怪的事情。所以我们就讲了哈，这三个是难兄难弟，心脏病、中风跟糖尿病。那我们再接着看癌症。癌症男生女生不太一样了，但是呢基本上肺癌是第一名了，所以肺癌一定要请各位谨慎处理。那么现在有一个检查叫做低剂量的电脑断层，可以早期发现肺癌，那但是那个健保是不给付的，要自费了哈，大概做一次要3000块钱。那大肠一定要做哈，然后这个男生的射护腺、女生的乳癌跟子宫颈癌都是不用说了哈。那比较少见的像血癌、淋巴癌这种比较少见，卵巢癌比较少见。那胰脏癌呢是唯一全部的癌症当中比较没有办法查到的，而且查到的时候呢，也就是3个月。好，所以胰脏癌不要去多想，就是如果自己得到胰脏癌就准备后事就好了哈。所以这个胰脏癌是比较严重的，那其他所有的癌症通通都可以经由预防去治疗每一个哦。所以今天有时候我们看到病人说他都不做健康检查，其实我们心里是蛮担心的，一定要做健康检查哈。譬如说像胃癌是速度非常快，所以要每年做一次。大肠癌呢是速度比较慢，所以大概三四年做一次就好了哈。但是这个都可以预防，除了胰脏癌之外，每一个都可以预防。
那么吃东西很重要，这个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研究哈。那么左边啊，各位手边左边的这只猴子正常吃，右边这只猴子吃的少。好，他们讲养了这两只猴子养了20年之后，科学家发现了什么？吃的多的正常的正常吃的猴子，它有几个特点。第一个，它比较胖，各位看它肚子比较大。那么第二个呢，它比较糖尿病比较多。第三个，它失智比较多。第四个，它癌症比较多。最后一个，它比较丑，为什么呢？你看它毛都掉光了，而且毛色很白哈。那么相对于这个少吃的猴子呢，它的这个毛色就比较深，而且毛不太掉哈。所以呢，在座各位女士，如果你想要变漂亮的话呢，就是少吃，少吃就好了，什么都不用做哈。所以像这样子的话呢，这个实验就告诉我们，那少吃多少？三分之一。他怎么少吃？不是说我一天吃三餐，一餐不吃，不是这样子。他是说你三餐都少三分之一，一定要吃三餐哈。我们这个等一下也会讲到。好，那现代病呢？今天不是健康代谢嘛哈？这个代谢病有很多的病，其中就是包含了高血糖、高血脂、高血压跟高体重这几个。所以我们等一下就会以这几个为核心，然后分别做一个展开，跟各位交流哈。那首先，胖的问题哈是一个蛮大的问题哈。这是美国的报纸哈，王社长一定知道。这是今天的美国哈，这个报纸在美国算大的哈。那你看他这个很好玩，这两个胖的男生哈，你看肚子好大，然后在这边抽烟，他这个喝饮料，然后这就是今天的美国啊。美国人真的是很胖哈。那有时候其实好像世界上最胖的国家是西班牙人，好像是最胖的哈。那这个问题是一个全球性的问题，所以我常讲说哈，如果我们台湾有一个医生发明了一个鸡尾酒减肥法，或者是某一个中医师发明的中药减肥法，请他赶快去拿诺贝尔奖，对吧？因为他会解救无数的人，这么厉害，赶快去拿诺贝尔奖嘛！哦，可是实际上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哈。我们等一下都会有更深一步的论述哈。那这个图呢，很抱歉是英文的。简单说，这个是体重，好，这个横轴是体重，中轴是死亡率，意思就是说你的体重大约哈在正常的体重之内，死亡率会比较低。那如果体重越高或者是越低，你的死亡率就会上升。好，所以这个体重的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我大约上看了一下各位哈，好像体重高的是没有了哈。这个也是蛮可怕的一件事情，各位有没有想过，体重高的不来上课，上课的你们都不用上课，因为你们有概念了。好，会运动的就不会胖，会胖的就不会运动，所以这个是一个自然的淘汰的一个现象，很奇怪哈。所以真的有问题的人，他们是不会来上课，他们对任何的知识追求是没有兴趣的哈，甚至于反知识，就是明明这个观念是对的，他就反对他哈。那这个等一下都会有一些例子跟各位报告哈。那胖实在是一个蛮严重的问题哈，它会猝死。那一般这种猝死就是心脏病发作哈。上面的心脏是胖子的心脏，下面的心脏是正常人的心脏。那各位可以看得到，很多很多的胖子会跟我讲说什么，说他的新陈代谢缓慢，他真的没有多吃，他好可怜，好无辜哈。他吃一点点东西就变得很胖，可能吗？不可能。为什么？各位看到心脏就知道，心脏这么大，一个大象吃的东西一定是比一只老鼠吃的东西要多，所以怎么可能吃少还会胖？那我就跟他讲，好，我听到了。那你说你吃一个面包都会胖，那你就吃半个，吃半个面包都会胖，你就吃四分之一哈。可是真的没有这种事情啊哈。所以我们有时候，像我们科是减肥专家，我们是专门做减肥的。但是注意看哦，所有的医院做减肥的通通都是什么科？你如果注意看的话，是加医科，不是我们科。为什么？他因为加医科这样讲会有点不太礼貌，不太好意思，就是后面有一些这个收入在里面吧，好，这么说。尤其是诊所哈，那我们科是我们在辅大三个科。哎，对，我跟你们也是稍微打岔一下。那刚刚王社长讲的非常多我的这个头衔，可是我只有两个头衔，
第一个就是我是辅大的专任医师，然后第二个是更新医院的兼任医师。哦，那辅大不太愿意让我去别的医院看太多的门诊，所以我在更新医院只有一诊，但是都是老病人了哈，那都是跟着我好几十年的病人。好，所以呢，我刚刚要讲说，我们在辅大跟更新，如果你们看那个科别的话，上面绝对不会写减重科，没有这个科。好，那加医科有在做减重的业务，好，但是我们新陈代谢科就比较没有了哈。那哎，这个是跟各位讲的一些题外话。糖尿病呢，目前是第五大死因，刚有提到过哈，7%的人有糖尿病。这个数字啊，每一个研究调查都不太一样。那简单的说，你如果用全人口，譬如说从一岁到100岁的，跟60岁以上的就不太一样。那很明显的，60岁以上的一定是比较多的哈。那大致上来讲，我们就保守估计，从1岁到100岁是7%。那60岁以上可能就到15%，各位想想看哦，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在座像现在这么多人当中，一定有很多是糖尿病的患者，好，所以这是一个蛮频率蛮高、几率蛮高的一个病，然后它的罹病率逐年上升，然后它的死亡率也上升，好，那我们的死亡率比英国人要高，为什么？就是我刚刚讲的，因为我们台湾人都不吃西药，因为西药会伤肾，因为吃西药越吃越严重，等等等等等等的观念造成的这个现象哈。糖尿病要怎么诊断？非常简单，如果你的空腹血糖100以下正常，126以上就是糖尿病了，就这么简单，要两次了哈，一次不算，要两次。那么中间的叫什么？叫做糖尿病前期，还没有发生，也不用吃药，好，大概上是这个概念。所以呢，它的诊断不、欸、有很多病的诊断是很复杂的，譬如说忧郁症，譬如说红斑性狼疮，它不是一件事情发生就有糖尿病，一件事情发生就有红斑性狼疮，一件事发生就是有忧郁症，不是的哈，它是要合乎很多条件都发生了，譬如说像这个忧郁症的话，它有谈论到是不是会想自杀，如果想的话，可能就得到一分。是不是最近对很多事没有兴趣？如果是的话，又得到一分，去积分的。那你要得到几分以后，他就可以下这个诊断了哈。所以糖尿病比较相对的比较简单，就跟高血压一样。如果你的血压超过140/90以上，就是高血压了哈。可是有很多病，它的诊断是比较困难的哈。好，那这个是血管，糖尿病是影响血管为中心，所以糖尿病一切的并发症都是跟血管相关。很多病人会问说，我的头发怎么样怎么样，是不是譬如说掉头发是不是有糖尿病，或者是这个一些长皮肤病等等，其实那个就算有相关，不是直接的哈，所以糖尿病是直接影响到血管。那影响到血管会有什么问题呢？包含着我们的高血压在内，它的血管上皮会脱落哈，就会有压力造成这个血管的墙壁上面的细胞会分开，好，会脱落下来。然后呢，这个时候如果你有胆固醇过高，或者是你有在抽烟的话，那么这个胆固醇过高或是尼古丁就会进到这个血管的上皮里去，造成了这个沉积，好，这个就是一些废物垃圾的沉积。然后如果再不管它的话，它就会久而久之就形成了斑块，有些人又称之为周状动脉硬化。就是我们粥就是吃稀饭那个粥，好，粥状广东粥的粥，粥状动脉硬化，那这个就会堵塞血管，造成永久性的伤害了哈。那会阻断养分、氧气，好，我们的营养跟氧气到不了血管里面，啊，到不了血管里面之后呢，就会造成的一些病，像譬如说心脏病、心肌梗塞或者是中风等等的一些情况。好，那糖尿病的并发症主要有这几个哈。眼睛瞎掉，好，然后洗肾、截肢、聚角，好，心肌梗塞跟中风。那现在聚角的非常非常少了哈，尤其是在我们台北、新北市这一带。那大家都说，全台湾寿命最长的是哪一个县市啊？人家很多人都说花莲啊，哈，或者是台东，不对，是新北市跟台北市。为什么哈？其实花莲跟台东的污染一定是比较少，生活一定是比较悠闲的哈。
可是不要忘记哈，那边的就医的资源是不丰富的，他们要看医生是非常辛苦哈。那尤其是有些住在比较偏僻的原住民，他们的这个医疗的资讯也比较少，那所以这个才是决定一切寿命的因素的真正的核心的关键哈。所以即便是你有很好的环境，那么你从来不看医生，从来不做健康检查，你自己的胆固醇多高你不知道，血糖多高你不知道，那这个时候你就暴露在危险当中，运气不好就会得到一些不好的病了哈。所以呢，这个是我们糖尿病的一些并发症。我们接着下来看一下这些并发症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哈，那还有其他的，像高血压，刚有讲哈，血压还是不要超过140/90，那130/85是糖尿病的标准，要比较严格一点哈。那腰围很重要哈，当然这个跟身高有关了，但是简单版，男生是90，女生是80公分。好，高血脂是三酸甘油脂，它指的是三酸甘油脂。好的胆固醇太少，好的东西太少就是不好。那好的胆固醇也要去看，那么坏的胆固醇是另外一件事情。所以胆固醇有分好跟坏，不太一样哈。那但是呢，这个新陈代谢症候群就包含了血压、体重、三酸甘油脂、好的胆固醇太低以及血糖偏高，这个就统称为新陈代谢症候群。但是这个有点复杂，而且有点偏离我们今天的主题，所以我们这边就只是给各位简略的带过啊，我们就不做深入讨论了哈。我们看一下眼睛哈，眼睛里面啊，眼睛各位要记住，眼睛是一个照相机啦哈。那这个照相机前面是镜头，中间是照相机的身体，后面是底片哈。那就像这个文字我们就不用看了，直接看这个瞳孔，这是照相机的镜头哈。那它的镜头在这里嘛哈，然后呢，这个是照相机的身体，那后面就是我们放底片的地方。但是一定要请各位了解，它是一个球形的，它是一个立体的，它不是平面的哈。我们就把它想象成，各位后面的那个放幻灯机的那个光是眼睛的瞳孔，那它从光线从那个放幻灯机的地方照进来，照到我们的荧幕上面，荧幕就是我们的底片，然后这个底片上的东西会经过非常复杂的神经传到你的脑部去，然后人就看到哇，那是一个人，或者那是一只狗狗，还是这个是裴医师就看到了，好，所以这个是经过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通路哈。那后面这个就是视神经呐，好，它会连到我们的大脑里面去，那这个是视网膜底片，好，这个是水晶体，就是白内障的地方，那么中间就是一个有水的地方，那个地方病变比较少，因为它只有水而已哈。好，那这是我们从幻灯机的地方看到荧幕的地方，就是这个样子。但是一定要记住，它是球形的，它不是平面的哈。所以各位看，它有一个像一个碗，但是因为这个荧幕是平面的，所以各位会感觉不出来。所以你呢，如果说你的放大镜哈，就是眼底镜，往这边看高一点，往这边看高一点，都可以看到更多的地方。那如果角度斜一点，就会看到别的地方。那正常的眼底镜就像这样子哈，非常的清爽，它的血管一条一条都很清楚，然后呢不会有什么脏东西啦，或者是污染在这边。可是各位看，如果糖尿病不吃药的话，就会这样子，这就是出血了哈。可是可能前面灯还是可以关嘛，上面灯全部关掉，可以吗？有办法吗？这样子哈，我们的听众会看不到，不好意思。对对对，这样子哈，这样子，谢谢，不好意思，刚刚好像是关掉，现在又开了。这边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些就是出血，各位，这是小出血哈。那医生呢，有没有办法停止这个出血？不行哈，为什么？他已经出血了，他已经流出来了，所以他回不去了。好，那怎么办呢？我们就只好把它封住、锁住、钉住哈，打雷射，在这边哒哒哒哒哒一直打。打雷射之后呢，这个血就怎么样？它不会扩散，否则的话，它扩散的越大，就看不到的地方就越多哈。我们看这张图就是哈，这是大出血了哈。那还好，它还是在边边，它是在中间的话，你就完全失明了哈。这个病人也是蛮辛苦，因为它中间有被挡住了，所以这边就看不到了，啊，这是很可怕的事情哈。就是在你眼睛正中间的地方，你就看不到了。好，那这个开车什么都是会有出问题。
啊，所以这个是一个问题哈，这个眼睛视网膜病变，所以台湾市民原因最多的就是糖尿病了哈。好，然后这是白内障，好，它跟糖尿病没有直接的关系，好，但是我就给各位顺便看一下白内障的眼睛就是这样子哈。那这个是打过雷射的一个眼睛哈，那这个白白的就是它把那个出血的地方打掉了，打掉之后这个地方就不会出血，可是怎么样也看不到了。好，这个地方的神经就死掉了。好，但是至少它不会扩散。好，这个是眼科医生希望能够做到的事情。那第二个，我们看一下中风。哈，中风也是一个非常麻烦的事情。哈，这是我们脑部的血管。哈，那脑部的血管都是就是供应脑子营养跟氧气嘛。哈，然后呢，如果说你的血管因为糖尿病、因为胆固醇、因为抽烟等等原因，高血压等等，不吃药。哈，注意哈。高血压不吃药，胆固醇不吃药，这个糖尿病不吃药，接着你就会有一些栓塞。那这个时候血栓如果堵到，就是所谓的梗塞性中风，脑梗塞。那中风又分两种，好，等一下会跟各位报告。那这个是一条血管，这是我们在颈部照的。各位好，那个小时候啊，我妈妈杀鸡就是一刀抹在鸡脖子上面。就是这个颈动脉，这是颈动脉里面的血栓，好，它有点像这个吊灯从这个屋顶掉下来。这个时候呢，这个吊灯各位可想而知是多么的脆弱，只要一个打喷嚏啦，或者是一个用力，比如说你去搬东西很重，甚至于上厕所上大号的时候，它可能就掉下来，一掉下来就中风了。好，所以我们看到病人都很担心了，可是他自己。他不担心，所以我们就会觉得怎么会这样子，就开始觉得很挫折了。那这边就是另外一个那个状况，这边有这个小颗的，在这边两颗，这是一个大颗的。那有人就真的是全部都堵塞， 我大概看过一两个，那很多都是轻微的堵塞，那30-40%的就很多了。各位想，你的血管堵到30%，你不怕吗？好，如果是我就会吓死了。那这个是出血性的中风，那大家都认为这个当医生好像很了不起，其实真的没有。好，那我一直觉得我们的所有的报告哈，都要用中文写给我们的病人看，所有的检查结果都要让病人了解这是什么东西哈。像这个很简单嘛，这就是一个脑子一个头嘛哈。那简单到怎么样呢？这个就是出血的血栓血块。好，那为什么是白色的呢？因为它有打显影剂，所以是白色的。好，那所以这些东西都很简单。好，那有些东西呢就稍微困难一点，但是各位一定要相信裴医师的话，医学并没有像人家想象那么详细啦，那么困难啦。齁，那这个是脑栓塞。齁，刚刚这个是白色的，对不对？亮的。这个是黑的。这个黑的是什么？这个脑部全部都被血管阻塞，阻塞之后这个地方就坏死了。就是我们讲，假定说正常的脑子是豆腐，这个是豆腐变豆干，那这个是豆腐变豆浆。好，重点来了，如果这个地方是你小时候的记忆，你就小时候记忆就没了，你就忘记小时候事。如果这个地方是管理你走路，那你就会瘫掉，右边就是左边，左边就是右边，你就不能动了。好，当如果是急性期很严重的时候，甚至于会脑水肿。那脑水肿的话，当然呢，可想而知，这个病人就会因为水肿，所以这个脑部就它会被压到呼吸中心，病人就会走掉哈。所以呢，那个时候要紧急的去处理。一般来说，心肌梗塞比较快，那中风会比较久，好，所以中风突然它不会突然死掉，它会慢慢慢慢慢慢的走，心肌梗塞就很快了哈。所以可以从这个刚刚看到那个很胖很胖的。这个可怜的胖女士走掉，应该是心肌梗塞的关系。好，那中风的图哈，像各位都不能够理解说，其实这种很痛苦的啦。第一个，它有四条管子哈，分别是气管、插管、尿管、点滴，还有这个胃管。那么琼瑶女士曾经说过，她先生叫做平鑫涛，她先生不要插管，可是我觉得琼瑶女士，我也很喜欢她的书哈。他这样讲是有一点点，没有把事情讲清楚。假设说某一个人他经过插胃管或者是插气管
会好的话，要不要查？要，因为要救人嘛，哈。那如果这是癌症末期，当然就不用了。可是如果这个病人他得到肺炎，他会好，应该要插了，哈。那其实呢，像这个气管插管，他插进去也没有，插的时候当然会不舒服啦。可是插完之后也没什么事。我们有很多病人就是这边有个洞，还走来走去，每天自己看病啊、买菜啊，都自己在走路的，哈。所以你如果说各位哈这样讲了，哈，如果说这个病人还有救，你不给他插鼻管，他是活活的被你饿死。那如果你不给他插气管，他是活活的被你闷死，所以这是不对的哈。我们还是应该看病情来决定这个病人要不要插管。癌症末期已经变植物人了，什么之类的，当然就不要急救了，让他走。可是如果这个病人还有救，站在我们医生人道的立场，还是应该要做一些必要的措施哈。那心肌梗塞就是我们要下一个要看的哈。那心肌梗塞呢，就更就是最快的哈。那心脏的血管都一样哈，我跟在座的每一个人一样，医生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哈，我们都是只有三条血管，第一条在左边前面，左边前面，第二条在绕到左边后面，第三条在右边，好，有三条血管，每一个人都差不多。他把他肉剥掉的话，看起来就是这个样子。这是第一条在前面，左边前面，然后第二条绕到后面去了，第三条在右边，好，这个是他血管长的样子。那么这个是用显影剂打进去之后去照像 X 光片的一个状况哈。那这条是左边前面，这条是左边照到后面去，这条是右边。好，然后呢，如果你抽烟、胆固醇、糖尿病、不吃药、高血压等等，你就会长一个血栓，就跟我们刚刚看到脑部的血栓是非常类似的哈。然后有些病人是有症状，他会觉得啊胸闷、胸痛，好，爬楼梯就胸痛。那有些是没有症状的，那比较可怕哈，所以呢，它就会造成一个慢性的一个进展，好，慢慢的出来。好，那我要讲的题目事情，各位刚刚讲说，裴医师，你干嘛无聊去讲1752年的事情？马格尔尼的这个大使来我们中国谈事情，为什么我要讲这个？你很无聊啊，是不是？不是，各位，你现在看到所有的仪器方法，全部都是老外发明的，对不起，我们所谓的不管是蓝是绿，台湾人、中国人，在当然有一些很小的贡献啊，有，的确有。但是你看到所有的东西都是老外发明的。好，我们先看一下，在血管里面，心脏的血管其实非常小，大概只有0.5公分这么的小。那么以往是怎么做呢？像我爸爸也是有放过一支支架哈，他是从大腿开始往上面拿一个很细的一个导线，一条钢丝哈，一直通到心脏去之后，再右转了之后呢，就会找到这个刚刚看这个血管的出口，在这里，它会找到这个出口，找到出口之后呢，有三条血管是有三个洞，然后每一条打这个显影剂进去，分别看三条不同的血管。那么后来老外就在想啊，说，我们血管里面有这个周状动脉硬化，就是斑块，怎么办？他想说，我用一个气球把它压一压，可不可以？其实啊，别的人都会想，哎，这个气球压应该没有问题。可是我就跟人家想的不一样，我说我看到这个斑块，我就会想，这个斑块能压吗？压的会不会破掉，或者是它会不会很硬？你压它下去，它又会弹回来之类的。可是各位，他们这个是软的，压下去之后跟海绵蛋糕一样，它会变扁，所以会好哈。问题是压完之后呢，它变扁了，然后半年之后有50%的人通通又会怎么样？又会弹回来，怎么办？老外又在想了，所以他们西方人啊，就是会一直去想我要怎么办，我下一步要做什么，他们就发明了支架。这个就是支架长的样子，好，那好像看起来很不错啦哈。你把这个这边有一个弹簧，或者是说支架，把血管撑开之后呢，就可以让这个阻塞的血管变畅通了。下一个问题又来了，他们会问，那么心脏不好的人放了支架之后会不会延长寿命？会不会？他自己问自己啊。不是我们问他，是他自己问自己。那请问一下，
我们做东方的医学中医，所谓的中医，他会不会问自己说，我们来自己做个研究，看看这个六味地黄丸对糖尿病会不会有帮助？他们不会做，他跟你讲什么祖传秘方，而且我只传男生不传女生，性别歧视啊，我只传男生不传女生，然后很多秘密就带到坟墓里去了。可是西方不一样，西方说我发明一个东西，我申请专利，你要是敢说去 copy 啊，去考仿冒我的，我就会去法律诉讼。好，中国人东方人是怎么样？我的秘密不传，不传之秘，只传男生不传女生。那西方是我去告诉全世界，可是你不能仿冒我的。好，他们自己问自己这个有没有效？他的自己发明的支架的公司，他就会说，那我们来做个实验，看到底这个支架会不会延长病人的寿命？答案是不会。现在问题就更吊诡了哈。那不会，为什么很多病人要做呢？这个问题留给大家自己去想哈。急性期发作的时候，譬如说某一个病人心肌梗塞发作好痛，送到急诊室会，他会延长寿命。但是如果他平常没有症状去做的时候，可能他的延长寿命的效果就没有那么好。老外怎么办？又在想，我放了做了支架还是不能够延长寿命，怎么办？涂药。所以各位会听到有很多人去做支架要什么自费多少多少钱，是因为它有涂药在上面。好，所以这个部分呢，就是因为不是我的专业，我只能讲这么多哈。那么目前的心脏这个问题还是蛮严重的哈，因为它是造成我们病人死亡最快的一个病哈。这是真实的一个样子图像哈，各位看，这个是心导管，在这边这条管子，那这是血管。那这个地方正常的时候血管应该都是白色的，因为什么？它有打显影剂嘛哈。可是到这边突然之间不见了，对不对？这个就是血栓。好，那它通不通呢？还是通的。为什么？因为它下面还是有啊，所以这个地方还是通，只是这边有一块非常大的血栓。其实啊，这边也有塞。为什么它变黑了？有没有？这边也是有塞。好，所以你这边通了以后，这边还是塞。这就是为什么放了支架之后，病人的寿命不会延长，因为那段塞了，下面通了，下面还是塞的哈。所以呢，他就这个医生就给他做一个支架，做个气球撑一下，在这个地方，各位注意看哦，这一张就怎么样通了。好，我们再看一遍，没有通，通了，这个地方就通了。好，这就是气球扩张术的一个道理。但是如果你不理他，很多人在过了一段时间就会长回来了哈，所以这个也是没有用的哈。那这就是心肌梗塞的心脏。这个心脏呢，因为心肌梗塞之后，它这边就出现了一个破洞哈，就会造成这个心脏会破掉，所以心脏病走的时候是比较快的哈。那这个是心脏会因为都肌肉都坏掉，它就会破一个洞，然后心脏当然就大出血就会走掉哈。我们再看一下肾病变哈。那肾病变呢，文字部分也是太复杂，我们就快速略过哈。它这个其实道理很简单，肾病变，肾脏有两条血管，一条是血管进去，一条是出来。那进去的血管血压比较低，出来的血压比较高，它这边就是绕一圈。所以怎么样？因为它会把你出去的时候有阻力，所以它就会把一些尿毒啊、杂质毒物排出去了，就挤挤挤，有点像我们去榨果汁一样，用力去挤它，那个果汁就被榨出来的一样的意思哈。那么它就是用一个碗接到，这个就是所谓的肾丝球。这个碗呢，把你身体里面被挤出来的尿毒接住之后，变成了小便，然后从这个地方接出去就排出去了，就是接到这个这个尿路尿小管这边，然后到最后到了输尿管，到了膀胱去，然后就可以小便了哈。那这个就是一个肾脏的作用的一个原理。好，就是经过肾丝球的压力不同，这边有压力差的哈，所以呢，我们的小便一定是又黄又臭又脏，看起来有杂质。那这个时候为什么呢？因为血里面的杂质跑去了小便里面，所以小便一定是又脏又臭又黄的。那很多病人会问我说，裴医师，我的小便为什么又脏又臭又黄？他是不是说我生病了？我说不是，这是正常的。相反的，如果肾脏坏掉的人，小便就是非常清的，因为他没有能力
去把杂质排泄出去了，所以肾脏病的病人到后期，他的血里面是尿味，尿里面是没有味道。为什么？因为尿毒全部留在血里面了哈，所以病人他自己没有闻到，因为他自己习惯了哈。可是呢，医生或者是家人都可以闻到，他的汗里面都有尿味，好，他的汗就是尿毒的味道，好，就是尿的这种不好的味道，好，好。然后呢，我们再接着看，这是正常的肾脏，很漂亮，它是光滑的哈，是很漂亮的。然后呢，如果肾脏坏掉就萎缩了，所以肾脏会萎缩的。那萎缩掉之后呢，就会造成了这个整个肾功能的坏掉，所以要洗肾哈。那这是正常的显微镜下面的肾丝球，啊，是圆的，很漂亮啊。这是萎缩掉、坏掉的、干掉的，就你把它想象成哈梅子跟梅干一样，我们吃的蜜饯，好，你把这个蜜饯啊，梅子，把它丢到糖水里去，它就会变成脱水，就变成我们吃的蜜饯就干掉，一样的意思，而且长得也很像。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就缩成一团哈，然后有些大，有些小，整个的血管全部坏掉，所以它就没有办法排泄尿毒，也没有办法做小便了。到最后的时候，肾病变的病人是没有小便的，他小便一滴都没有，所以呢，他只要喝500cc 的水，他就会体重再增加0.5公斤。好，那个时候，为什么洗肾的病人要3天洗一次？因为他3天喝的水就会让他增加到3公斤左右。如果第4天他再不去洗的话，他会肺积水了，因为水分完全无法排出。哈，这就是肾脏病为什么一定要洗肾的关系。那洗肾其实可不可怕呢？不可怕。好，各位看啊，洗肾怎么洗？它就是在这边做一条人工血管。那为什么要做人工血管？很复杂，我们就不提了哈。简单的说，就是它一条点滴，一条管子是让你放血出去，另外一条是把这个血洗干净之后再还给你。好，那大家很多病人也是不懂，他就说啊，我宁可死也不要洗肾。可是我们每天都在洗肾呢，各位，我们在座每一位都在洗肾，我现在就在洗肾。为什么？因为我妈妈给我2颗肾脏，所以我再把肾脏再洗血洗干净，变成小便。可是当你肾脏坏掉，你就不能洗肾了，这个时候呢，你就不能排毒了，这个时候你就开始会出现尿毒症哈。所以洗肾一点都不可怕，就是打针而已，洗肾就是打针。可是洗肾会花你很多时间呐，好，你也不能出国了，对吧？你要出国旅游，那你不能不洗肾了哈，所以这个才是问题了哈，所以你就变成比较，不自由了哈。那接着下来是神经了哈，神经有很多的不同的症状，我们就分别来看。那包含了什么？心跳不正常啊，拉肚子、便秘、小便不正常，太多了哈。可是神经病变比较不会杀人，它比较不会引起病人的生命啊出问题哈。所以呢，我们就可以简略的看一下。那有譬如说，第一个手麻脚麻，好，譬如说你手麻，到底是不是糖尿病引起的？一般是要看是不是双侧，一般糖尿病引起的是两边，那也只有少部分特殊的病例是只有单边的哈。所以你如果手麻脚麻，如果是双侧有糖尿病的话，而且通常都是从脚开始，那么就是糖尿病引起的。可是如果是一边，或者是由手开始，就比较少见了哈，那就是可能是要去看神经内科哈。那糖尿病足就是聚脚，哈，啊，以前很多，现在就比较少了。但是呢，为了要让各位了解到糖尿病对人体的伤害，我们还是把糖尿病足讲一下。为什么呢？因为你的脚如果发生这种情况，其实糖尿病在其他地方造成的伤害是一样的，是一样的哈。那这个各位看说，这个伤口好像很小。没有什么特别的哈。其实啊，各位想哈，如果我们有时候吃饭弄竹筷子，就是说那个竹刺插到手里面就会很痛，就要想赶快找医生，或者是用针把它挑出来。那么一个小小的竹子就会让你觉得好可怕，很不舒服。这么大的伤口，其实对人体来讲是一个非常巨大的负担。可是这种伤口有个特性哈，它没有分泌物了。各位可以看到哈。它不肿，也不红，甚至于这个病人也不会痛，这个不是好事，就表示什么？这个病人的抵抗力完全都没有了，所以这个脚的伤口可以在那边好几个月，甚至好几年，
这个人没有办法把这个伤口的人的抵抗力没有办法把这个伤口弄好，那这个伤口也没有办法扩散出去，就僵持不下的放在那边。好，其实这个对人体来讲是一个警讯，就表示你的防御系统全部都崩溃了哈。那这是洗澡烫到的哈，那这个筋都烫出来了，好，这个也是很严重的伤口。好，那这个是各位看他的皮肤哈都比较光滑，他的毛细孔都没有，也没有皱纹了，好，皮肤看起来就薄薄的一层，好，好像下面就是骨头，跟正常的脚不太一样。然后这边就是可以很清楚的去想象到，这个脚趾头到这边血管全部都断掉了，所以就开始出现这种脚趾头。那像这样子的脚趾头，有时候真的会看到它自己会掉下来，会自己掉下来哈。然后那还好，这个病人会有一点发炎的反应，跟第一个不太一样。那这个是比较好的发炎，它有发炎反应，会肿、会红、会有分泌物，这是好的。好像这个是完全都没有了，那这是不好的哈。那像这个也是完全都没有了，那理论上这边应该很肿，然后会留一些分泌物，它都没有了，所以这个是比较麻烦的伤口。那像这个也是另外一位女士哈，一位老太太的脚趾头。好，那这个老太太就不愿意锯脚，她说她宁可死也不愿意锯。那后来我们就跟家属商量，有时候这个真的很困难哈。其实那个因为是94年发生，民国94年啊，就是1983年发生的事情。那么理论上病人说不锯就不能锯啊，可是后来家属是可以锯，我们现在好像不行了，我不知道哈。那家属说就哎呀没关系，我同意医生的话，我们就把妈妈就是糊弄他一下，让他进到开刀房把脚截肢好了。他很生气啊哈。那可是不锯不行，为什么呢？因为他下面也有，好，下面这是同一只脚另外一个下面的伤口，而且他另外一只也有，好，所以呢怎么办？我们帮他照一个片子，这是膝盖，好，我说所以很简单嘛，各位这个都看得懂啊，不是吗？这是膝盖，这是大腿，这是小腿。那么这个血管这边有阻塞，这边有阻塞，这边有阻塞，到这边的时候完全都断掉，血管断了，这边有，左边右边有，左边没有了，所以这边的这个血管在这边就完全的就没有了，没有之后它下面才会产生伤口，然后一直不会好，所以要锯脚要从哪边锯？锯这里，好，要锯这里，它不能够锯下面，好，那下面锯了以后，好。整个都锯掉，然后这个是让放个管子去吸它里面后来分泌出来的血哈。那如果你只锯脚趾头，就会变这样子。那我这边就跟各位讲个故事，因为我现在也在教医学系的学生呐哈。那么我常在想说，其实我讲实在话，现在的年轻人啊，不太一样了哈。那可能就是，也许整个社会的氛围不太一样了哈。那我们就一直被要求要教学生怎么样去好好的要有同理心啊，要爱病人，要照顾病人等等。可是实际上我一直都觉得这个是教不会的啦。那如果你真的有爱心的话，是不用教。那你如果真的没有爱心的话，教的也没有用，教不会的哈。讲个故事给各位听哈。那有一个医生就是。在这个病人不是这位老太太，是另外一位哈，就是类似的病人住院之后呢，他的脚其实我们看一次手术就结束了，就是从膝盖以下快速的截肢，就赶快让他出院，因为这个手术是小手术，而且病人本身没有什么痛苦，因为他麻醉的时候不会痛，等到开完刀呢，他的伤口其实基本上是紧紧的那种痛，不是像那种非常的痛。那如果真的痛，用点吗啡，用点止痛药就 OK 了，病人就是可以忍受的。可是这个医生竟然就叫这个病人开了5次刀，每次锯一点，然后第二次过了几天再说，哎呀不行，再锯一点。为什么？其实我们早就知道哈，如果你伤口不去一次锯干净的，会变这样子。为什么会这样子？他为什么要给病人明明可以开1次刀，就给病人开了5次，可以赚5次钱。好，另外再跟各位讲个故事，都是让我觉得到底是怎么了哈？为什么会发生这样子的事情？最近我一个病人，糖尿病的，在辅大，那么他有心脏的问题，我就介绍一个心脏科医师。那个心脏科医师看起来就是笑笑的人，很和气。我说，这个医生还不错，至少这个医生有笑脸。好，一般的医生是没有什么笑脸的哈，可能是累了吧，我也不知道。那然后呢，他就去了之后，过了几天他又回来说，开始在我前面哭。他说：“裴医师啊，那个医生啊，有一点欺负我。”我说：“怎么了？”
他说我要做心导管，然后说健保可以给付，他说他就做了，他还想还很怕，说到底要不要做啊？因为一般的人都会怕嘛，哈，这正常的。然后他就后来就鼓起勇气说好，那我就做心导管。就上了这个导管室之后，在导管室里面做到一半，医生说：“哟，你这个，健保不能给付哦，要两只支架要60000块，一只要60000块，要120000。”然后那个病人怎么办？他只好做啊，你都已经在开刀房里面了，然后出来之后，他就觉得不舒服了，因为人总是有一点个性的嘛，他就说。这个他就找那个医生说：“医生啊，你当初为什么都没有讲清楚嘛？哈、哦，你要讲清楚，然后又这么贵，120000，我又不是有钱人，我是一般的家庭主妇而已。”那个医生就说：“钱又不是我赚的，医院赚去了，你去问医院呢、啊。”这个时候，如果这个医生能道个歉，说给他解释一下就没事了，可是他这样讲，那个病人就觉得非常的委屈。那我就在想说，到底是怎么了？哈、哦，这种人际关系的处理，哈、哦，还是处理的不太好了，哈、哦。只是有点有感而发，各位也听听就算了哈。希望别的医生听到不要生气了哈。性功能哈，男性的性功能也是一个大问题哈。那性功能的这是动脉，这是静脉哈，所以男性遇到刺激的时候，这个血会进来，然后这边会静脉会锁住，它就出不去了，所以就会有所谓的勃起哈。那性功能在糖尿病也是一个大问题哈。那很多像以往的这个症状，它必须要用真空的吸尘器啊，或者是直接。打药到这个男性的私处哈，然后呢，或者是做血管，就是把静脉跟动脉接在一起，这些都是泌尿外科的专长哈。那甚至于放义肢，像这种比较便宜的，就是一根塑胶，这种手术是大型手术，因为那个男性的私处哈，血管太多，神经太细，所以一不小心就会伤到血管或者伤到神经，好，这个是一个大手术哈。然后呢，或者是有这种水囊的，使用时就打水进去，用完之后把它消掉就好了。可是听说这个要300000了、啊，好贵哈、哦。然后我们接着下来看一下糖尿病部分就差不多讲完了。这个是胆固醇、血脂肪哈、哦。其实啊，我们的讲胆固醇、血脂肪，它是在这个黄色的是胆固醇，橘色的是胆固醇，那么蓝色的是三酸甘油。为什么叫三酸甘油？因为它有三个酸。好、哦，你看它这边一颗。甘油有接了三根尾巴，叫做三酸，三个酸，一个甘油哈。那么它会包在一个叫做脂蛋白里面，这个颗粒哈叫做脂蛋白，所以它被包在一起。然后呢，从肠胃道、从肝脏运送到全身什么地方？譬如说要做荷尔蒙的地方，需要用到胆固醇；那肌肉需要用到卡路里，需要三酸甘油。还有脂肪组织，还有肝脏等等，做肝糖。那么它就是一个包裹，这个包裹里面叫做这个包裹叫做脂蛋白，然后它把它包在一起，然后里面放了什么东西呢？放了三酸甘油跟胆固醇，遇到全身去哈。那我们的病友们去看医生啊，他就会去做一个健康检查，他就会帮你去验胆固醇。可是胆固醇分了好几个包裹，不同哦哈。有些包裹是好的，有些包裹是坏的。那什么叫做好的包裹？这个包裹包起来的胆固醇是离开心脏的，离开脑子的，让你不要中风的，让你不要心脏病，这叫好的胆固醇。那么另外一种呢，是这个包裹是寄给心脏，寄给脑部，就引起心脏病跟中风，这就是所谓的坏胆固醇。所以我们一定要记住，胆固醇有分好跟坏。那通常呢，你去做健检，它都是帮你做总胆固醇，就是不管你是好的是坏的，我全部一起看。可是这个没有用，为什么呢？因为你不知道你好的多少，坏的多少。那为什么医生不验分开验呢？因为价格比较高，成本比较高，所以通常呢，他会帮你验个胆固醇，然后给你按胆固醇是多少。可是这是全部的胆固醇，不是好的跟坏的哈。所以我们要看的胆固醇，一定要请各位。记住一下，我们只看坏的，就是这个黑色的部分，它的比例是最多的哈。所以这个坏的胆固醇正常不要超过130，超过太多的话，就会引起血管的阻塞，引起心肌梗塞跟中风哈。所以这个是我要跟各位在这边特别说明的一件事情哈。那这个就是得到心脏病的一个计算的公式哈。那这个公式有网站的。
可是这个网站呢，一般我是觉得不太需要去算啊，哈，它可以告诉你你十年之内得到心脏病的几率是多少。那简单的说哈，你不能够有高血压，好，不能够有糖尿病，然后呢不能够抽烟，好，好的胆固醇要高，坏的胆固醇要低等等，就这样子。所以呢你去仔细的算，因为这是老外的这个计算公式，哎，各位哦，这个不是我们台湾人的哦，是老外的，所以你用来台湾人身上是会有误差。所以呢各位只要知道，如果你的亲友你周边的人有抽烟、糖尿病、高血压、胆固醇不吃药等等的话，那么这个人就是比较容易得到心肌梗塞跟中风，就对了哈，倒不用去细算，因为反正就是有的人就是这样子的啊，你算不算其实是差不多的哈，就是在这边给各位讲一下这个概念。然后我们接着下来看一下肥胖哈，这个胖的问题啊是蛮严重的哈，我们就是有很多有趣的故事在这边哈。那胖的人呢，他不是只有得到心脏病跟中风，他像凡是像胰脏发炎、脂肪肝、胆结石、各式各样的癌症、皮肤病、痛风、静脉栓塞、骨头，因为太重了，所以你的骨头会压坏，全部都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所以肥胖这个事情啊，在医疗上面，它可以说是一种慢性病了哈，所以我们一定要，对这个要严肃来看待这件事情哈。那台湾人是越来越胖哈，那我猜啦，可能的原因是我们的经济情况越来越好，应该现在好像也不会越来越好了哈，现在是比较差了，疫情的关系了哈。可是呢，我们的吃东西就是，比如说跟脸一样大的鸡排，或者是吃这个很多的珍珠奶茶，这些都不太健康哈。像这些食物，我们可能都要避免。你看哦，我们的肥胖的比例从2009年的38%到现在变了43%了哈，所以它的比例一直在上升了哈。那现在一定是又比过去又高一点点。好，各位看这个男生哈，这是成年的男生，然后呢，这是小孩子也有这么胖的，啊，他有点像那个米其林的轮胎那个小朋友哈。然后呢，怎么样去定义肥胖？什么人叫做肥胖？我这边就举一个例子给各位听。那他一定要看你的体重嘛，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可是因为高个子就体重就会重，矮个子的人体重就会轻，所以他身高要除以体重。简单的说就是这样子，要去用你的身高去修正你的体重，它就有一个公式，这个公式在这边哈。那么上面是体重分母，分母就是用身高的平方，但是单位是用公尺，可以算出来一个指数叫做身体质量指标 （body mass index）。那简单说，正常的男生如果是175的话，那你的体重76是超过76是过重，好，超过83就是肥胖了。那女生160公分的女生64公斤就是过重，69公斤就是肥胖，好，所以大概稍微记住一下这个数字，你就可以知道你的身体的体重坐落在什么地方了哈。那175的话是76、83、160是64、69，好，然后呢，这个图刚有看过，我们就不再重复了哈。那肥胖呢，在世界卫生组织，它有定义，2001年他们就认为肥胖是一个疾病，以前不认为是这样子，在2001年认为是之后，就是说肥胖所带给人类的一些并发症，以及我们人类要怎么处理肥胖，就变成跟疾病、跟高血压、跟糖尿病就变成一件事情了哈。然后呢，这个旁边写的就是一些专家，那这个就是我的老师哈，他在美国斯坦福大学的时候，1988年的时候，他也对这个事情提出了一些建议。好，那这些都是大师级的人物啦哈。刚猴子也看过了啊，对不起，这个画面片有点重复到，刚忘了删掉了哈。然后呢，我们刚看到，那在这个时间上是应该在大约2004年，16年前，哈，这个世界地理杂志，国家地理杂志就出了一本专刊，中文版的，就专门讲肥胖。他就解释说，肥胖的一些现象是为什么会发生。首先呢，譬如说像可乐来讲好了，这是以前的可乐，
这是现在的可乐，好，从小瓶变大瓶。那么像这个汉堡，好，以前的汉堡跟现在的汉堡就变得很大，好，然后呢，这个薯条，好，麦当劳薯条，那这个薯条就是610卡。那女性的朋友大概一天只能吃到1800，那你吃完这包薯条，中饭就不要吃了，好，再吃下去就会过量，过量就会变肥胖，好，所以这个就是它的卡路里的分配。那这个玉米花，我们现在好像我们在座应该比较少吃了哈。去看电影的话，就会吃玉米花。这盒玉米花吃完，那你就一天的卡路里就够了。好，女生的话就够了，不能够再多吃哈。那减重一定要有四个大原则，就是针对肥胖，那一定要去选择。你只要吃就会胖，不吃就不会胖。所以没有说是我吃了以后再把它运动出来，很难了哈。那第一个，第二个，减重一定要慢慢减。好，每个月大概是0.5到1公斤。好，如果你减太快，它会反弹。好，所以一定要速度要慢一点。那减重成功之后，一定要维持6个月，你才能够称之为成功。那如果3个月啊，2个月你减了5公斤，可是呢，你如果撑不住是没有用的哈。然后要每天量体重，好，你不要说是一个礼拜才量一次，或者甚至于我有时候会问我们的要想减重的病人说你体重多少？他说我已经很久没量了，他不敢量，量了以后他怕太胖，好，所以呢就是有这几个大原则哈。那我们要怎么计算卡路里？其实不难哈，男生大概吃到1800，高个子可以多吃一点，矮个子要少吃一点哈。女生大概吃到1600，我们大概算哈，一罐可乐啊，它是300cc，100cc 是40卡，所以一罐可乐呢，差不多就是120卡、110卡左右，好，很好记。那我们用橘子做单位，一个橘子是40卡，所以呢，水果的卡路里是相对比较低的。它没有像各位想象的那么高，好，当然你吃太多也不行了，哈，所以呢，一颗橘子做基本的话呢，那么一颗橘子吃下去就要跑40卡，就要跑3圈，好，这个是非跑操场跑3圈，这是非常辛苦的。各位说，裴医师怎么可能？你们去健身房骑脚踏车，或者是跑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我讲的是对的。为什么骑脚踏车最比较飞轮比较简单？因为有些人不太能够跑步，你去骑飞轮骑了半天，好累好累好累，一看10卡、20卡而已。好，他那个脚踏车就是骑得很累的时候会有这种现象出来哈。所以呢，他这个时候，你吃的越多，一定要用更多的运动去把它消化。所以我们在吃东西的时候就要有三大原则：少吃油的，少吃甜的，哈，还有饭量要少，好，一般男生的饭量差不多就是一碗了，除非你是做比较粗重的工作，那如果你是做办公室的话，差不多一碗就够了。那女生的可能是8分满的饭，好，这样子去思考就对了哈。那所以呢，这些是一些比较基本的。然后我们用油的时候，最好是用植物性的脂肪，不要用到像猪油这类的油，好，那就比较不健康哈。那各位看哈。这个优酪乳也是一个比较常见的问题。那因为我们在医院工作，看到医院很多的护理师早上起来就拿着一个500cc 的优酪乳在喝哈，我就说你在干嘛？他说我在吃早餐，而且我有便秘，所以我就喝优酪乳哈。我说你便秘不要喝优酪乳，我帮你开软便药就好了哈。那各位看哦，500cc 的优酪乳要爬200层楼才爬得掉，好，这是真的，联合报上写的嘛哈。它是1995年10月，所以像这类的食品啊，真的要尽量避免。因为优酪乳这种东西是又油又甜，因为它很黏嘛，粘稠度很高，就表示它非常的油。好，所以这个是优酪乳的一个情况。那很多人都会说，跟医生讲，因为我们所遇到的困难哈，我每次在学校里面上课的时候，其实我觉得男生跟女生是不一样的，平等不一样。好，譬如说。这个男生从来很少人来减肥，很少很少。男生基本上他就是说我大鱼大肉，好，抽烟喝酒，我很胖，但是我不减，我就是这样子。好，女生不一样，女生很胖了，他就会跟你讲什么，我绝对没有多吃，我喝水都胖，我呼吸都胖。好，这个就一定是开始怪来怪去，一定是内分泌失调，一定是新陈代谢缓慢等等，他就开始讲。那可是真的是这样子吗？这个有一本最好的内科医学杂志，就是我们医学上最棒的一个杂志，
叫做《新英格兰医学杂志》，好，他在1993年有一篇文章，简单的说，他找了10个不认错的人，他就说我是胖，我绝对没有多吃。另外找了80个有认错的人，就是说啊，对了，我胖是因为我有多吃。去做研究，他们用一种方法去测量你今天吃多少的卡路里，好，就发现，那么越胖的人谎报的情况越严重。他明明吃了3300卡，他只报1800卡，所以呢，我们后来就开始对减重的病人就觉得很无奈了哈，因为明明是体重这么重，他就是说他没有多吃，其实医生有什么办法呢？好，其实讲到最后，减重这件事情哈是这样子哈，如果病人能够饮食控制，不用看医生，那如果你不能饮食控制，看了医生也没用，好，他的逻辑是这样子哈。好，然后减重药物啊，好，定义就是说什么药可以当成减肥药，他们老外欧美都有定义，你这个药物只要降体重的5%，就是叫可以宣称为是减重药的哈。所以以女性的朋友来讲的话，她70公斤只要降3.5公斤就可以说是减重药了。可是通常女性的朋友对这个体重是不满意的，她可能要减，譬如说减到5公斤、10公斤，可是目前为止科技是没有办法哈。那所以呢，这个就是70公斤、3.5公斤，你要是减这么多，就可以算是减肥药。我们来看一下药物哈。那减重的药物有几种？第一种叫任你酷，也就是现在唯一合法买得到的减肥药。除了这个减肥药之外，我跟各位报告一下，所有的减肥药都是不能讲违法，都是违规的。所以很多年轻的女性朋友去诊所去拿鸡尾酒，全部都是不好意思这样讲，就是违规的啦哈。那个而且它收费极高，好，那这是唯一合法的药，收费才3000块台币，好，一个月好。然后它的作用原理很简单，就是你要去吃这个蛋糕的时候，你就吃一颗药，这个时候蛋糕就不吸收了，油脂不吸收，可是你就会容易造成什么？你的便，好，上大号的时候会用喷的，有时候会来不及上厕所就出来了。那我就在想说，你为什么要吃那个蛋糕？你不吃蛋糕不就没事了吗？好，可是通常就是做不到，好，就是要吃完蛋糕再吃药，这个是很奇特的一件事情哈，干脆就不要吃就好了哈。可是呢，说实在话，没有办法，好，没有办法，好，然后呢？这个药长的是这个样子哈，其实药局应该都有卖，应该也不需要医生处方，这点我不太清楚了哈。通常我很少开这个药，为什么？我等一下会讲哈，因为这个实在是一个无解的一个问题哈。那这是任你酷啊，好，然后这是另外一个药，这个药叫做诺美婷哈，这个药的作用原理是抑制你的食欲，可是呢，后来各位注意到哈，他们都会讲吃西药会伤肾。这个西药会不会有什么副作用？这个西药有副作用吗？有啊，后来上市后大概1-2年就被下市了，下架了哈。它会造成年轻女性的中风，所以这个药后来就停了。可是还是有不孝商人从越南啊等什么地方走私进来，因为它的确有效，的确有效。可是呢，那这个是不能，就是在医疗上面是不可以给病人吃的。但是还是有一些不孝的这个商人，还是继续从不法的地方取得这个药，造成卖给病人吃。好，这个是也是让我们觉得非常的伤脑筋的一件事情。好，那这个药已经禁掉了哈。那这是比较最近，今年年初才被禁掉的一个药，它也是抑制食欲的药，就是吃了这个药，你就会不会想吃东西了哈。叫做Belvic。这个中文名字一下忘了哈，那这个药呢？为什么会被禁掉？因为他发现后来国外发现他们给年轻女生使用的时候会得癌症，所以也被禁掉了。好，那也被禁掉，所以现在只有一种合法的减肥药，是用吃的。然后呢，就是第一个药，1个月3000块钱。好，好，那么减肥药他们老外做实验都很有趣哈。各位看哦，他这边这个。在早期的时候，他们做过减肥药的实验。第一个，这个图告诉我们，这个横轴是时间，中轴是体重哈。吃了减肥药之后，要多久才会达到最低体重？6个月。
所以任何广告跟你讲一个礼拜给你减十公斤，跟你减五公斤，全部都是骗人的。好，所以减肥药一定要六个月才会达到最好的效果。那么我们看一下，它六个月降多少呢？大概是从104降到九，我们就算90好了哈。所以差不多是14公斤，效果算是非常好。一个月降几公斤？差不多2公斤左右，这速度有点快哈。因为，所以你看它后面怎么样？又上升了，对不对？所以一个月降2公斤的体重，所以刚讲保守一点，0.5到1公斤，一定要坚守阵地。你降了0.5公斤到1公斤，就不要再上去了，这个时候才会成功哈。好，所以第一个讯息就是减肥药吃下去以后要6个月才会到达最大效果。那另外一组绿色的是什么？绿色的是吃安慰剂。什么叫做安慰剂？就是假药。他们老外做实验，一定要有一组是吃真药的，一组是吃假药的病人一起做对照。结果很有趣的事情是什么样？吃假药那组病人体重也会下降，这就是安慰剂的效果，好，就会安慰剂的效果。可是这些吃假药的病人，他自己不知道，医生也不知道，到第六个月的时候，体重就会开始上升了。所以，我们台湾有所谓的鸡尾酒疗法。啊，有所谓的针灸减肥，它还是会有效。为什么？安慰剂的疗效撑多久？大概六个月。所以为什么刚刚讲你的体重下降一定要几年以上才算是成功的原因就在这里。因为你不管用什么方法都会有效，但是要撑过一段时间以上，好，才会是确定的是成功。好，那还有一个减肥药是用打针的。那这个药呢，目前台湾没有，因为我们的健保局啊常常会就是砍药价，所以很多西药慢慢的就不在台湾卖了。好，譬如说比较有名的就是拜耳公司出的一个血糖药叫 Glucobay， 它就后来就退出台湾市场了。所以我们现在，那我有一天就打电话给国产的药商，问他说，哎，你们有没有这个 Glucobay 这个药？好，那他说有啊，我说那我们福大医院想进这个药，因为这个药是口服药嘛，虽然效果比较没有那么强，但是呢很多病人不愿意打针，那我们就还是靠吃药的。结果呢他说不行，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健保的给付连我的运费都不够，我要把药运到你们医院的成本连这个药价都赚，他说一颗药才赚几毛钱而已，所以他就说不进了，是这样子一个情况。那这个药也是一样，目前台湾是没有的。好，那是打针的，也是一样，很贵，大概一个月要用它的剂量是用到 3.0 左右，所以一个月大概要5000块左右，所以这种减肥药的价格是非常高的哈。然后呢，这个就是鸡尾酒哈，我这边下了一个标题，就称之为可怕的鸡尾酒。这张幻灯片呢是大陆做的哈，那里面有很多的内容，我们就不细看，我只是要跟各位讲什么叫做鸡尾酒就好了。好，这样讲可能会，被一些其他的医生就是不高兴了。可是我想还是我们做该做的事，正确的事。鸡尾酒包含哪些呢？包含利尿剂，好，包含这个感冒药，包含这个减肥药。这个减肥药刚刚讲被禁掉喽，所以这个药不应该用的哦。那包含了这个一些甲状腺药物，所以。甲状腺这个药是比较离谱的，就是本来这个病人是没有生病的，你把它弄成了甲状腺功能亢进，然后呢就可以减重。好，然后接着下来就是一些抗忧郁的药。好，然后也是一样，这两个都是不同种类的利尿剂。好，然后这个是泻药。好，两个泻药在后面，所以呢这些药的成本大概台币10-20块30块不到，然后很多医生跟病人收费收到3000块到4000块之间。好，那这就是所谓的鸡尾酒。所以我个人是非常反对这种方法的，我也从来不知道国外的杂志医学杂志或者是研究上面没有这种东西，这种东西只有在台湾某些医生他会讲这个方法，其他的就比较正统的医疗是没有讲这个所谓的鸡尾酒疗法。好，那减肥药只有两种嘛，一种是打针的，一种是吃药的。那吃药那个，打针那个在台湾还没进，就这样子而已，就只有一种哈、哦。大概价格是3000块左右，手术也可以做哦。哦，那最简单最酷的，最简单最酷就是在你这个胃里面放个气球，不就解了？啊、哦，那这个肠胃科医生都可以做，但是这个价格也不菲哈、哦。
一颗气球10万块，好，只能用一段时间就破掉了。它是内科肠胃内科就可以用，你去买那个气球，然后请肠胃科医生用胃镜帮你放进去，然后打水，应该是水球了哈，打水之后就可以用。可是它在胃里面呢，效果不佳，为什么？因为病人会喝优酪乳啊，喝这个玉米浓汤，所以效果不好。它的减重的效果是大概只能减15到15公斤左右，好，然后会复胖，好，所以气球是比较没有用。那另外有很多方法，这些都是老外想的哦，各位哦，这些都是老外想的，不是我们台湾人想。我多希望台湾能够做出一些出色的东西，好，拿去给让国外学习一下。这个是怎么样？它在胃的出口入口绑了一个松紧带，可以调整。好，你如果瘦的话，就把你放松一点；胖的话，就把你拉紧一点。那这个也是很酷嘛，哈，然后也没有切到胃啊，很方便。那这个就比较激烈了，哈，就是把胃切掉一部分。那这个是最激烈，就是绕道手术，哈。这张图比较清楚，他怎么做绕道手术？他就是把胃缝起来，很小了，哈，然后从这边把一段肠子拉上来，所以这边的胃跟这边的肠子通通都没有功能了。这个叫什么？绕道手术，然后叫缩胃手术。它有两个手术，一个是把胃缩小，一个是把肠子绕道了，好，那这个就有效了，好，非常有效。那我有一个病人是糖尿病的患者，一个女生比较胖，哈，然后呢，我就跟她讲说，你还是去一直控制不好，我说你还是去找一下外科医生帮你做这个手术好了。那健保给付是要开肚子，要就是免费的，可是你要做腹腔镜，打4个小洞去做，就是要自费，大约台币10万块左右。可是我觉得，如果年轻人来讲的话，是划得来的哈，因为他一辈子呢就可以身轻如燕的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要不然的话，一辈子都胖哈，真的对年轻人来讲是一个非常沉重的负担。那么这个女生去开了手术以后啊，进来的时候就不认识她了，因为这是谁啊？原来后来想，原来是原本很胖那个女生，瘦了大概20几公斤，然后呢，糖尿病的药就用的减半。甚至减到1/3了哈，然后他讲了一句非常经典的话，他说：“裴医师，我开完手术之后，我现在吃一个三明治都会胀。”所以他就借由这个手术就减掉了一个体重，好，效果非常好。那这个图呢，又是比较偏医学了哈，就各位可能看起来会比较辛苦一点，但是没有关系，我们来试图了解一下，横轴是年。他这边到了15年，所以这个老外的研究做了15年的研究，追踪一件事情，体重到底减多少？他从上到下，最没有效的是什么都不做，好，体重就永远是不会下降，所以他的体重是平的。那么第二个有效的是绑松紧带，他大概可以下降20公斤，可是之后就会慢慢的往上升了哈，大约在什么时候升的？2年左右就开始往上升了哈。那第三个呢是，就是把胃切掉一部分，那它在1年左右效果最好，之后又慢慢往上升。那最有效的是最下面一个，啊，就是把胃切掉之后，把肠子也绕道手术做，它大概会降到30公斤。虽然在第8年左右体重会上升，之后又会下降。所以我在想一个问题，就是说到底胃有没有大小的分别？哈，瘦的人是不是胃比较小？胖的人是不是胃比较大？好像是这样子的，因为看这个图大概上就可以知道，最有效的方法而且不会复胖的方法，就是要把胃切掉，肠子绕道，这个是腹腔镜手术的一个方法。好，各位可以看到打了好几个洞进去，那因为这些器材都必须要自费，所以要补贴一点健保的费用。这个是手术前跟手术后的病人的情况，各位可以看到差很多。然后具体的我们讲了半天到底要怎么减重，如果我们不靠手术不靠这个药物的话，第一个呢，减食最重要，还是请各位要运动。那运动的时候呢，其实散步是一个相当好的运动，各位就走快的速度快一点，走长一点。那吃东西的时候要去选择，譬如说你到了 7-11， 你要选皮蛋瘦肉粥呢，还是要选凉面？好，你要看一下上面的说明啊，皮蛋瘦肉粥是200卡，凉面是700卡。那么如果各位中午等一下去吃饭的时候，各位可能都不需要减肥，所以就不要理我了哈。那如果有胖的病人的话，胖的听众就去吃一颗预饭团，就是你的中餐，这才200卡而已。好，各
各位可以试做两道菜，第一道菜就是白花椰菜，加上番茄，加上肉丁哈、肉末，这样你就可以煮出一道非常好的蔬菜，健康又营养哈。那第二道菜呢是大白菜加粉丝加番茄加肉圆做汤。那如果你真的晚上饿了要吃宵夜的时候，这两道菜的口味跟它的营养以及它的卡路里都是最佳比例，卡路里极低，然后味道非常好吃。那我们要注意的食物是油炸的，尽量不要去吃炸的东西，汉堡。好，那各位知道那个汉堡 那片肉，而且它的营养是不均衡的，披萨上面的 cheese 卡路里也是很高的，所以一般人吃披萨 总说要吃个两三块三四块嘛，其实那个卡路里是非常高的。好，那现在有很多乱象，譬如说我本来的幻灯片啊，我在上课的时候是用另外一张，可是我这张我想这边有这个媒体，我就保守一点，其实我把那些人的名字跟照片都秀出来，因为他们是在公开演讲的，但是因为现在我想还是保留一下，我就用不讲名字的方式。有一个营养师说，吃食物吃对的话，你的下巴就会紧实。哦，没有这种事情啊，哦，真的是没有这种事情。那某一位医师的太太，他先生过世了，我这样讲你们可能就知道是谁。他太太是护理师，然后他讲他家不喝牛奶这句话，我听了以后就很替这个卖牛奶的商人，就觉得他怎么可以这么说呢？那牛奶对于小朋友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养料的养分的来源，他这么一说，万一真的有人相信，就跟川普说喝消毒水可以治疗新冠肺炎一样，怎么可以这样子说？他说这个话很不负责任的。然后最近他的最新的讲法是说，他家用什么什么筷子，我没有注意看，因为我看到那个新闻就跳过了。那有一个中医师又说，他说来吃我的中药，一个礼拜可以减5公斤。后面有个很小很小的字写说，这个效果因人而异，啊，那就是表示就没有效了哈。所以这样，问题是我们的政府单位都不管这些事情，怎么会让这样子的言论在网络上面、在电视上面不断的传播，然后造成我们国人的健康上的重大的受伤哈？我们就会觉得是蛮伤脑筋的哈。抽烟一个大问题，好，这是正常的肺，这不是肝哦，因为这个肺没有空气了，死掉了嘛，哈，所以就是看起来像肝，实际上它是肺，抽烟的肺，好，这是肺癌，肺癌，肺癌，好，那电子烟也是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各位都知道，现在电子烟很风行，然后很多医生、很多广告、政府单位都在打击电子烟，可是我们平心静气来讲，电子烟是不是真的那么坏？首先要讲什么叫做电子烟。它这个电子烟是还是烟啊，因为什么？因为它这边有放烟进去。好，那有些电子烟是像日本抽的电子烟，是把烟放在一个容器里面去吸，那外面的人闻不到它的烟味，这个就是不是电子烟。那像有些电子烟是要经过燃烧的，有些电子烟是经过加热的，它们不太一样。那电子烟主要有三个成分：丙二酮、香料跟尼古丁。那跟真的香烟比起来，它的伤害性是很小的。哦，丙二酮就是可以吸的，这个是没有问题。那香精呢，是也是一样，就跟我们喝橘子汽水里面有色素一样，合法的。那唯一有疑虑的就是尼古丁，尼古丁吃多了就会心悸，然后会想吐等等。它是一个药物，所以它不太会造成癌症。所以电子烟为什么一直被打压呢？各位知道为什么？好，这位医生就说，这个我就拿出来就没有关系，因为是最近的新闻。然后他说，一个15岁的年轻人得到严重的肺炎送医，好，竟然是抽4年的电子烟惹的祸。那这个新闻被爆出来，大家觉得哇，电子烟好坏，可是却从来没有人报告过抽一般烟有多少的年轻人得到肺炎，或甚至于得到肺癌走掉的，没有人去讲。好，就再举例来说。很多新闻会说，哎，某一个，这个老先生哈，一辈子抽烟、喝酒、吃槟榔，啊，然后活到95岁，是真的，没错。问题是很多人抽烟、喝酒、吃槟榔，活到35岁，没有人报，好，所以这个是一个假的议题哈。电子烟并不像他们说的那么坏，为什么？我要跟各位讲，就是因为他们要打压电子烟，谁要打压电子烟？正常的香烟要打压电子烟，政府
因为抽不到税，要打到电子烟，他就一直说电子烟不好，你不要去抽，那你去买我的那个有打到税的烟的卷烟抽。可是卷烟抽下去是7000种的有毒物质，可是尼古丁那个电子烟抽起来最多3种，最多3种。所以这个是为什么的事情的本质就是这样。还有我常讲上课的时候跟很多同学们开玩笑，我就说你们要不要买比特币啊？大家都知道比特币很贵哦，好一个好几千美金很贵哦。他们就说要啊要买，我说不行买。为什么？因为比特我们现在人类赚钱就是靠聪明才智，靠辛苦工作，靠你很会煮饭，就是开一个餐厅，对不对？好，靠年轻的时候怕拼啊，好去努力工作得到钱。可是比特币不是哦，比特币靠什么？挖矿，这是很奇怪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的根本不对的话，后面所发展出来的事情，通通都有问题。这个香烟也是一样，你们去想政府没事干嘛去是讲电子烟？抽烟都已经那么多了，好，那为什么要去唯独对针对电子烟去做这么多的处理的原因，是因为这个。好，时间的关系，我要加快一点点哈。高血压刚刚有讲140/90，也是很重要哈。那么糖尿病的病人跟高血压的病人，在这个台湾的盛行率，高血压更多。我自己本身就有了，因为我是遗传自于我爸爸妈妈那边哈。然后呢，那这个，盛行率呢，年龄越大也是得到越高越多哈。然后呢，那很多人都有吃药，不知道人有很多，这个是很可怕的一件事情。就是他有高血压，他自己不知道。那有些人有高血压也不吃药，这个才是问题的一切的根本哈。然后呢，最后就讲到尿酸哈。那尿酸这个图，你看，像我觉得日本画这个图就画得很漂亮了哈。它尿酸简单的说，一个就是你制造太多，排不出去。两个原因，一个是你制造太多，一个是你排不出去，就会造成血中的尿酸增加。好，这个就是尿酸的结晶，跟尿酸手术的时候呢，尿酸死在下面，这个都是所谓的现代病。这个应该是最后一章，好，那就谢谢各位的聆听了哈。那我今天的时间到这边非常准时。那不知道在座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互动一下。好，非常谢谢了。非常精彩的演讲，我们采取一问一答的方式，请您举一个手，我们两边都有麦克风，我们要转播出去，请您举一个手。不好意思，我想请问一下，我那个患全血糖哦，都大概在100以下，99或是100，但是我好几年了，这个糖化血色素检查都超过6，有时候是以前有都6.87啦，或者6点。现在我有很注意，就是饭吃少一点，现在6.5了，但是也都超过6。那我不晓得是什么原因，我也没有高血压。谢谢。请问一下，你父母亲有没有糖尿病？我妈妈有。有哈，那有点遗传到糖尿病的体质了哈。那刚刚您贵姓？我姓许。许先生有讲到说糖化血色素，我刚没有提到，糖化血色素是什么？东西什么检查？它就是饭前加饭后的血糖平均值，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它是90天的血糖的平均值，所以它有两个概念，一个是饭前加饭后，一个是长时间，就是90天哈。那么90天的血糖正常是5.7，那如果你超过5.7，就是糖尿病前期。到了6.5，像你刚刚有讲，你到6.8嘛哈，那就是糖尿病了。那糖尿病的病人要控制到7，换句话说，你在7以下是不需要吃药的，所以不要管它。那你可能很多很多年以后，血糖才会慢慢的往上升。好，是好，谢谢。好，谢谢，谢谢。好，那个，请您举个手好不好？那我们把麦克风给您。您好，我想问一个问题。谢是代谢率和免疫力有没有相关性？好，那这位先生问的是基础代谢率跟免疫力有没有相关性？答案是没有的哈。为什么呢？因为代谢就是我们的燃烧卡路里的那个速度哈。譬如说我们讲话、好呼吸、心跳，通通都要卡路里。那这个时候呢，就靠我们每天吃的食物去维持。
那人类在完全都不动，不做任何动作，你躺在那边安静的在那边的时候，也是有卡路里在消耗，这个叫做基础代谢率哈。那譬如说你心跳要卡路里啊哈，血流循环也要卡路里，呼吸也要卡路里。那免疫力呢，就是另外一个完全不同的概念。我们有个免疫系统哈，那各位知道哈，免疫力最轻的问题出问题就是过敏了。好，譬如说我们皮肤过敏，为什么会皮肤过敏？因为你的免疫系统没有事就去。做出自己不该做的反应，好，明明海鲜没有问题，可是他吃海鲜就全身起红疹，免疫力在作怪。最严重的是什么？艾滋病。艾滋病是全身的免疫力都没有了，好，因为它有个病毒会破坏我们的免疫系统，所以艾滋病得到的各式各样很奇怪的感染，就是因为你的免疫力全部都没有了，好，所以艾滋病的感染是一般人他不会得到的，比较特殊的，所以是两件事情。那不晓得各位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先举个手啊，好，来。齐天医师啊，高血压是应该看心脏科呢，还是看新陈代谢科？这两科有什么不同的做法、跟检查的方式和用药的？好，其实因为高血压这个病非常的简单哈，简单到只要吃药就会一定会降，那只要不吃药就一定不会降。然后高血压药物现在发展到大概五六种吧，哦，它的效果都非常好，而且每种药的这个都差不多，所以呢，你真正讲应该是看心脏科，因为它是心脏血管科，好，对不对哈？那其实因为我们有时候不忍心让病人挂两科，花两次钱，现在看病很贵啊，好，你随随便便到一般的像马街可能就要到500多，不是那个亚东可能500多块吧，好，然后到福大可能要200多300块，所以我就跟病人讲，我顺便帮你开，可是有时候健保局会踢退哦，我帮病人顺便开安眠药就被健保局踢退，他说你为什么要帮病人开安眠药？我说因为他失眠了，就有时候会发生这种问题，所以加医科也可以看，那大凡是内科系统就都可以帮你一起开，这样子的话就不用看很多科，要不然真的是很麻烦。好，谢谢。其他有什么问题没有？不是，我志工有提问，像我不太容易流汗，那跟我这个代谢有没有什么影响？对我的身体会有没有什么副作用？又很少流汗，包括冬天夏天连跑步都流着一点点汗，只是背后一点。谢谢。好，谢谢。那因为流汗这个事情哈，它是一个我们的身体里面的散热的一个机转，就是它是一个它你会出汗的原因是要把我们身体里面的热量排出去，各位想想看，看那个狗狗哈，狗狗是没有汗腺的，所以它会一直边哈哈哈哈哈，哦，它要靠那个，它的舌头去散热，所以呢，不出汗基本上是没有这种病，那出汗的也没有这种病，所以也没有说我给你开什么药你就出汗，或者是你不出汗。那洪仲秋当初走掉的原因是因为他不能排汗，因为他比较壮。所以他的体内呢，就是开始温度上升了。正常人会怎么样？会出汗。他不出汗，不出汗之后会怎么样？上升到39度、40度、41度，在某一个程度之前叫做热衰竭，到之后就是所谓的中暑了。那中暑一般好像就大家都常讲，可是中暑是一个非常严重的病，因为你身体里面的所有的肌肉细胞全部都被高温破解掉，然后这些肌肉细胞所产生的废物就会塞到肾脏，所以它会肾衰竭。好，所以呢，这个一般是没有少出汗或是多出汗这个病。那中暑不是因为它出汗出问题，而是因为它在高温快速体温上升的情况之下，它的温度排不出去。好，所以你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可能你个子高，好，然后体重没有像洪仲秋就比较壮嘛，哈，像你可能没有那么壮，所以我也是很瘦。我们的排汗的排热的面积就会比较多，那就不容易体温上升，也不容易出汗，应该是这样子。好，谢谢。好，还有没有问题？好，好，来，医生，我想请问一下，就是像那个胖的人、老的长者，还有那个病人或受伤的人，那如果他们懒得运动，或者说身体不方便运动，那这样子的话，要怎么增加他们基础代谢率？让他们代谢正常跟代谢健康，那有的会很虚弱，甚至无法运动，但是又想要说透过运动来达到
体代谢的效果，然后有些我有点听不太清楚，不好意思，可不可以讲大声一点？对不起。就是有些老人啊，老人说一些肥胖的人，肥胖，然后一些身体虚弱受伤的人或是病人，他们要怎么去增加他们的基础代谢率？基础代谢率哈、哦，对，然后因为他们身体很虚弱，甚至可能连运动也不太能做运动，那这样子的话要怎么让他们正常代谢跟代谢健康？好，就是您的问题就是这样讲，就是如果说有人基础代谢率不够的话，有没有办法增加他的基础代谢率？哈，因为他没有办法动，对不对？好，那可是基础代谢率是没有办法增加的，为什么呢？我刚有讲，就是我们什么叫做人的卡路里代谢率有两种，一个是基础代谢率，应该有三种哈。第一种是基础代谢率，第二个是消化食物所需要的卡路里，消耗掉的卡路里，第三个就是你的运动哈。那基本上基础代谢率占掉80%。就是我们就把我们想象成一部车子，你的车子哈，应该电动车更适合，为什么呢？因为电动车你不开车放在那边 ，Google 也会跑电，这个大家都知道，对吧？因为所以很多人会抱怨说，弄到最后，如果政府不补助电动车的话，其实电动车它的那个不见得比较省，是因为它不开车不骑那个摩托车，它也在跑电，它无时无刻都在。电都会消耗掉，那么人体也是一样。我刚刚讲基础代谢率是最重要的，大概占了80%。但如果你躺在那边不动作、不吃不喝，就躺在那边安静的，也是会消耗掉卡路里，而且这个卡路里消耗的是非常高的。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讲的消化食物的所需要的卡路里。最后一个才是我走路、讲话、运动。那刚刚那位先生他提的问题是说，假定说一个老人家不能动，有没有办法增加？其实是比较难哦。那要增加基础代谢率，最好的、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给他吃甲状腺素，因为甲状腺是控制你代谢率的一个荷尔蒙哈、哦。可是吃了甲状腺素，人就会变瘦，刚刚有提到过啊。另外还会产生很多其他的问题，譬如说心跳会加快。那会增加你心脏的负担，因为你的代谢率本来，我们看一下我的这边的手哈，你本来是这样子的话，你给它增加，它会变这样子，它就整个身体就运转得非常的快。可是呢，实际上面对身体是一个负荷，因为你不需要这么快。就好比说你没有事去把那个汽车一直踩油门一样，你身体不需要这个，你身体的时速只需要60公里，你把它开到120，其实对身体是一个负担呐、啊，吼。那可能是因为，你家里的家人有体重的问题，所以你会希望他增加基础代谢率，哈。可是呢，基础代谢率基本上它是注定的，所以你拿到的这副手上这副牌就是基础代谢率就是这个样子，所以你要减重，你就必须一定要少吃。那如果吃东西不能控制，其实就没有办法。好，好不好？这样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如果胖的人，你可以是鼓励他运动。怕冷吗？对，如果肥胖的人。怕冷哈、哦，肥胖哈、哦，哦，肥胖的话就是要运动比较难，因为我刚刚讲说，你如果吃下去一根面包，基本上你就要120卡，就要跑3公里才跑得掉，好、哦，所以这是很困难的事情，所以我们还是建议就是说，我觉得啦哈、哦，我觉得你吃东西去忍耐比较容易，叫你没有不运动去跑步比较难，所以还是不要吃。要少吃，对啊，吃下去就出不来。很抱歉的，这个真的没有好方法，目前人类没有好方法去减重。好，请问裴医师，刚刚您在简报里面有提到说，当糖尿病的时候，皮肤会变薄、变光滑，没有毛细孔。请问到这个程度的时候应该怎么处理会比较好一点？谢谢。通常那样子的病人都很多很多年以后才会发生啊。哦、那一般这个年是几年？20-30年。所以我常想说，到底我们这些病友们是怎么了？为什么会让自己的肾脏坏到要洗肾，你都不去管它？我们有时候无法去理解，我们真的是无法去，为什么都已经。譬如说，早期你的肾指数正常是零点，每家医院不太一样，0.9，它从0.9、1.0、1.5、1.8、2、3、1到8洗肾嘛，哈、哦，这么长的时间，30年给你，
你都不做处理，我们会讲说你到底怎么了，我们也没有办法。好，所以你刚刚讲那个皮肤的变化是经过二三十年的沉积才会发生这种现象，那而且他的皮肤不好，他的肾脏也不会好，眼睛也不会好，心脏也不会好，他们是通的，就是我们的血糖高不是只有攻击脚，它也会攻击心脏，也会攻击脑部，所以它一定有其他的并发症，所以那是很长时间的，你可以在任何时候只要你开始控制它就会下来，可是如果一个病人没有那种意识的话 是没有办法的，他认为那个没事啊，那你怎么办，你还是要帮他忙，还是要给他开药，还是要帮他做检查，那现在医生就会产生一个问题，那我到底要帮他开好药呢，明明知道他这个药开下去他不吃，我要不要帮他开，这是一个道德挣扎的问题，我也不晓得各位是怎么想，我常常会面临到说我帮他开药，我明明知道他回去不吃，那我要不要帮他开药的问题，我会有这种问题产生、哦、所以那个如果像你这样子的人是不会发生那种情况的，或者是你的家人 不太可能，因为你早就会预防了，不会等到那个地步才去做处理。好，谢谢。好，来来，请问医师，刚医师有强调说，尽量少吃才能够减重，但是我请教您，就是有一种情形，就是说，我知道会吃少一点，但是，就会提早饿，然后血糖会降低，身体不舒服，请问这种情形怎么处理？那如果说有糖尿病的话，那就要减药了。好，所以如果没有糖尿病的话。其实血糖它低到一个程度就会停住了，那如果有糖尿病再吃药，它血糖会，譬如说你的血糖从饭后从100-150慢慢降到100，它就会停住了，它不会降到40，可是有糖尿病的人他如果吃药他会降到40，那人就昏迷了、所以如果没有糖尿病的话呢，那 有一个方法可以建议给你，你试试看，第一个就是吃水果、你就在早上10点钟，或者是下午3点钟，晚上9点钟吃个水果，啊，或者是吃我刚刚写的那个汤。假定说你自己或者是蔬菜，你自己有时间的话，做一下，然后可以吃馒头，不要吃吐司，因为吐司有油，馒头就是纯粹的面了、但是也不要吃太多。其实你吃东西只要吃到自己不饿，吃慢一点，吃到自己不饿就停了，就不要再吃了。那如果吃很快的话，可能你吃完之后已经胀了，这样子。好，谢谢。好，来，请问谢主任，飞蚊症跟糖尿病有没有关系？好，飞蚊症就是你看前面的时候会有一些东西在飞来飞去，那个黑黑的影子，那个是白内障的前期，所以有关系，但是因为它的原因太多了，而且现在手术很方便，好，那只要去开个小刀就解决了，所以答案是有关系，不严重，谢谢。好，非常谢谢。非常精彩的演讲以及精彩的回应。